女子，19岁，1998年2月15日来诊，主诉发热、咳嗽1个多月。1月前受凉后出现发热、咳嗽，经输液治疗2周，发热退，但咳嗽加重。又治疗2周，咳嗽仍无好转。前期所用处方多为银翘散、桑菊饮加清热解毒之品。医生仔细询问了解到，患者出病恶寒发热，无汗，咽不痛，咳嗽克突稀薄白痰，且其体质偏弱。医生认为病由感受风寒所致，咳嗽症属风寒，不可全用清热解毒之品。目前白天夜晚不停的咳嗽，痰少而黏，色稍黄，手腕上的脉搏没有力，跳动稍微快，必须同时用除热与除痰的药，用止嗽散做基础给患者用药。处方：桔梗15克，栀子烷20克，治百部15克，橘红10克，前胡10克，浙贝母10克，青黛10克，包煎，木瓜10克，生甘草6克。这是1天的药，医生给了患者2天的药。将这些药材混合，用水熬成汤，喝汤汁。医生没有写1天分几次喝。喝药后，患者母亲说咳嗽已明显减轻。医生要求患者继续喝药3天，咳嗽就全好了。提示：止嗽散是近代草药处方名称。